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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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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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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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你绝对会被排挤，我在学校。可不可以先暂停？我听下刚刚那段音乐。我觉得非常好，非常的满意啦。刚刚还真的暂停回去确认那个开头是不是 OK 的。对，下一次应该可以对得更精准一点。我刚才还想说他为什么突然要拿，因为其实他去冲绳的时候买了一只金色的，然后按压之后就会发出猪叫声的一个，算是伴手礼吗？好像也不算伴手礼，这是我自己的玩具，自己的玩具这样。然后因为他之前在我房间就有看到我房间有一只类似的，然后他刚刚来的时候，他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拿我的猪。就原来就是要玩这一段，没错没错，我要那个来为片头曲来制造一些新的新气象，所以慢慢就会变成这个交响乐，原本只是阿卡贝拉而已。对，之后会出现越来越多这种声音。后面话你自己弄一段，有点像那个 remix 之类的东西，变歌喉战。没错没错，对，歌喉战就是阿卡贝拉靠腰，歌喉战没有猪嘞，看。就我跟你说，那个磅礴感觉像歌喉战一样。哦，了解了，让你好像感觉以为有别的东西这样子。对，之后可能会有 B-box 之类的。哦，了解啊，这集是第172集，那大家可能会想说，为什么172集是由68来这个主持嘞？我们已经到172集了。对，这集的话是172集。那实不相瞒，因为其实168它其实是172公分。没错，我是为了86，所以我才改名叫68。没错。但其实它是172公分，没错的。所以172集理当就请172公分的168来代班主持。没错，但其实是因为86刚刚放鸽子了。对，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他刚刚就是我们现在的沟通都非常简单，都是类似这样。今天录音问号，然后他就说好晚上10点晚上，然后他也不会说几点，然后你就再问他说10点他就说10点不行，10点半尽量。然后就会在这个时间约莫9点的时候跟你说，今天不行，这样不会生气吗？就是你习惯就好了。我觉得人有时候就是这样，有点像接受5部曲就是你要知道说，他就是这样子的人。那一开始你一定会觉得说，干杀小杀小，这个杀小经历大概100次之后，你就会对这个人已经放弃希望了。对，你就会觉得说，那他就是这样子的人，那就会依据他的这个东西去配合他，有点像你跟丑宝这样子，你可能就会觉得，他为什么迟到100次，然后大家可能也会因为这迟到100次，你慢慢接受这件事情，然后他也会在这迟到100次，从迟到2小时变成迟到半小时，大概是这样。对，像他昨天吗？听得有点笑不出来。没有，他前天来我们家吃晚餐。也不是在我们家吃晚餐嘛，是他那天就住我们家，然后他好像下午有一些行程，对，然后出去，然后比如说他晚餐就是我妹跟他说，68跟他说我们6点要吃晚餐这样子，对，然后他就大概6点10分的时候到家，然后我们就差不多6点10分15分开始吃晚餐这样。对，昨天是蛮准时的。对，然后我就坐在那边，然后他就在旁边炫耀说：“我今天其实蛮准时的吧？我只迟到了10分钟而已，这样应该算很准时吧？”我那时候边吃，我就心里在想，明明就是迟到，为什么还要沾沾自喜？很准时，对。所以说，的确以他的标准，以之前来讲，的确是蛮准时的。而且我中间还一直跟他说：“赶快回来哦，不要去买什么东西哦，不要买东西，赶快就直接回来。”一直叮咛他。对，只是我听到当下就觉得这是一个没有那个逻辑上的悖论，就是明明就是迟到，但他说是准时，因为他可能在迟到半小时里面，他都觉得是准时。对，有可能的确是这样，没错。对，他误差范围比较大一点。没错，大概就是这样子啊。好了，那为什么那讲到丑宝呢？其实就我们之前就是有一起去冲绳玩嘛。没错，我们冲绳玩的时候，怎样？对，我刚才想好一个铺垫了。我刚才也是这样想。你想好，那我先听看你的好了。就我们在冲绳的时候，就我跟我铺垫 PK， 铺垫 PK， 我跟我睡一间嘛，然后他就跟那个丑宝睡一间。那个时候有一天就可能太累吧，还怎么样？就我女友就发出了一些呼噜声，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我就半夜好像听到有人在咬东西，然后我起来尿尿的时候想，奇怪。怎么好像有点怪怪的声音这样子？我发现是隔壁人发出来的，不是隔壁房哦，是隔壁的人这样子。就是他有时候会，好像是睡太熟吗？还我不太确定磨牙的原因是为什么？就是焦虑，是焦虑吗？对。可是他睡得很熟这样还是他确定潜意识是焦虑的吗？是这样吗？
有可能他有一些压力吧。反正就是他那时候就或是太累了，有可能是太累，不太确定原因到底。他磨牙的时候表情是什么样的表情？其实这个东西我觉得很神秘，因为其实之前就有知道他会磨牙这件事情，但不是每次都会发生，也有可能是我很好睡，所以我中间没有起来不知道。但这个东西我一直觉得很神秘，就是他看起来嘴巴是没有在动的。是哦，就是你看到他的睡觉的时候，他是咬牙切齿那样。不会，就是我就很好奇说，他看起来没有在用力，可是他可以发出那个声音，而且那个声音你平常就是你醒着的时候，你要发出是很大力才可以有这个声音。对，像我就有尝试过要发出这个声音，但就是没办法，已经咬到那个牙齿有点麻麻的，就还是不太行这样。那你有请他醒着的时候表演过吗？好像没有因为他好像其实不太想要自己发出这个声音怕触碰到他的伤处，这样痛处。对，大概是这样子。对，我们今天女生还是会有一些那个嘛，矜持跟尊严嘛。是这样子，应该吧？对，我们今天要探讨的是一个两性中间非常大的一个议题啊。这是两性中间的议题吗？我刚刚突然想到，这个很影响感情的，很多人感情破裂就是因为睡觉，就是因为有人会打呼，然后有人可能比较浅眠，就很容易造成你晚上没睡觉，你一整天你就整个身体都不好，对啊，然后你要工作什么，然后就会造成很大的负担。那这个到底怎么办啊？因为好像你也很难说，因为就是睡不好，然后就分手。我觉得就是只能戴耳塞，或是分房睡。可是这个有点神秘就是怎么讲啊？就可能有些人他们会听到，可能有些朋友，然后他们的分手的原因是说，我们生活习惯处不来或什么之类的。但好像我到目前都没有听过有一对分手是因为打呼声太大声，所以睡不着。可是听起来这件事情明明就是我觉得这个可能不会变成是真的分手的原因，可是它会是一个理由之一，就是背后的因素之一。但背后有100个理由，一定有这一个这样。对，但它通常不会是那个压垮的那个，对，不会说是今天突然很大声，然后说干我要跟你分手，就应该不是。但就是会变成说你会累积说，就是还有一些什么缺点什么，然后对。你说他可能放个分贝机在那边，然后今天突然超过80分贝，然后直接发疯，就说你说今天这太大声，超过那环保指数。会不会开罚？是不是？对，像你姐有一个朋友，他就是这样。你说因为他好像是因为就是好像买房子，然后有一些人他是另外一半打呼很大声就算了，他还不想要跟你分房睡。可是这个就像你爸也是这样啊。对啊，然后就很困扰啊，因为另外他们只是分床睡，但他们还在同个空间，对，还是一样吵。可我觉得还是有差你在耳边跟在远处应该还是有差吧？可是没有，那我宁愿在耳边，在耳边你还可以打他或干嘛，就是你被吵醒的时候，你可以直接把他推他，然后让他可能换个姿势，有时候就不会叫。可是比较远的话，你还要起来弄他，超累的。可是比较远就比较小声啊，你可能起来的次数也变少了。可是你就是会醒来，可是你要恨恨的，就是远远的盯着他，就是瞪着他这样。那你看坐在旁边，你还可以拿枕头闷他一下，或是捏他鼻子或怎样之类的。听到这段，然后有在打呼的人，我会想说，或是他在另外一边会打呼的人，我会想说，我今天回去就要打死那个。不是，因为我之前的男朋友就是会打呼，是，然后也是很严重那一种，他也会磨牙。哈，真的假的？然后就是要想办法让他变侧的，或是你就捏他某个姿势就比较不会。对，我发现好像是有时候有些人他可能是只有正躺的时候会打呼，然后侧躺可能就不会。他可能像你好像也是这样，发声器官被压住了吗？有可能。对，然后我也是正躺会打呼对，或者有些人他可能是现在会打呼，可是你如果让他稍微先不要打呼一阵子，他搞不好等一下他就不打呼了。所以就你可能先让他中断人家呼吸，就捏他鼻子之类的。刚刚那一段是哪里怪怪？什么叫做先让他中断一下呼吸？我们调整他呼吸的节奏。先调整。这样讲好多了，这样讲。对，这边捏一捏他鼻子，搞不好他通了之后就不会这样吵。对。是了解。对，但我后来就觉得戴耳，因为像我现在室友，你姐她也是偶尔也是会打呼嘛。是，然后她是偶尔才会打呼。对，可是因为他睡得很死，所以我就会拿东西打他，我就会拿娃娃一直 K 他头这样，或者拿被子把他盖起来。好像很多人都是这样就是会拿娃娃攻击打呼的那个人，然后通常这个时候打呼那个人都是没有感觉的。
对，我现在发现助眠最的几个手段了。助眠就是怎么隔绝这些噪音这样。你是一个有点像是鼾声观察家，是这样吗？对，因为我很浅眠。然后你的身边的朋友、亲属、诸多另外一半几乎都会打呼，诸多打呼怪兽。我每次跟朋友出去玩，我都是备受折磨。有吗？有，所以你才会不想出去玩，是这样吗？不是，我跟大家分享，我上次去日本的时候，我还要分享一件很重要的事。我昨天突然想到，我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件很重要的事。什么？昨天突然想到的？对，这件事很重要，我上次忘记讲。就是我之前去大阪的时候住 Airbnb 嘛，对，跟我上一次去冲绳也住 Airbnb， 我发现住日本的 Airbnb 有一件很重要的事，大家一定要注意。是怎样？就是热水器哦，他们的热水器会有时候通常会关掉，可能省电吧。对，然后他也不会跟你讲，你的注意事项里面完全没有提到热水器。那你怎么找热水器开关的？因为我在大阪被阴过一次了。哦，对，然后我那时候在大阪住 Airbnb 是我第一次在日本住这个，就是不是饭店系统的。对，然后那时候因为我很累，然后我就不想去逛唐吉诃德，我就随便走一走之后，我就说那我先回去，因为他们就是会逛很久。哦，然后我脚已经烂掉了，然后我说那我要先回去，需要休息。对，然后我就好不容易走到家，然后我就走到家，第一就是洗澡。我的 SOP 就这样，我脚烂掉，我就要洗澡，先近身，然后就躺着这样子。对，就可以坐着休息，然后我就可以匍匐前进，就不要用到我的脚这样。然后是阔鱼吗？然后那时候去日本都还蛮冷的哦，晚上可能就15度左右。哦，你是冬天的时候去的吗？10月那时候去。秋天。对。是。悲剧到不行，因为你洗澡全身脱光了，然后就越想说这到底是。有热水还是没热水？对，你就不懂说它是在烧了，在预热，因为有些东西就是你开了要等一下才会有嘛。对，有些甚至是饭店也要等很久。对，然后等了5分钟、10分钟，你说2首歌都播完了，越来越想越不对劲，对，然后又很紧张，真的怪怪的吧？然后开始狂骂，就是用群组，然后就是到处跟大家抱怨说，干那没冷水是怎样？我原本已经没热水。对，没热水讲，然后我们已经下定决心说，还是我就洗冷水哦。然后后来不知道是我朋友回我，还是我就发现那个有个神秘的开关，在浴室里面吗？不是，我跟你说，他们通常那个热水器的位置都是在洗衣机附近。所以你裸体，然后在洗衣机附近一直徘徊这样。哦，那个 Airbnb 很小，因为它那个就是有个小走廊，然后洗衣机大概隔2步就是浴室。哦，对，等于是你在浴室门口徘徊这样。对，浴室的走廊那边我就一直徘徊。它那个是你那个 Airbnb 的大门一打开门就会看到底的那一种，所以他们如果这时候回来，他们就完全看到一个纯洁巨人在那边。不是，你他妈的，你也没有围个浴巾，为什么你就是一个纯洁巨人？对，因为那时候我一个人回去嘛，然后那时候可能回来、不是，我就想他们真的，因为他们真的会很久，然后你的热水也真的很久没有来，而且我跟你说又很麻烦，是因为那时候就是我们就一只钥匙，所以我先回来，那个钥匙就跟着我回来嘛，然后我就有把门锁起来，所以他们也进不来。对，所以我要随时follow外面，如果他们回来，我要赶快去帮他们开门。哦，然后对，然后反正那时候我就很焦虑，然后又很冷，然后最后才发现那个热水器，然后我就很生气，然后我朋友就说他就臭骂那个就是房东这样。可是你不怕那个热水器开关其实不是热水器吗？那它是什么？它可能是一个紧急求救的开关，没有，因为它就是可能有写一些汉字，什么加热器之类的，然后有开跟关，然后干他妈是不是这个东西？然后我就按开之后就有热水，然后那时候我是一直水一直开哦，然后我就一直在想到底是还没热还是怎样，然后就5分钟就去了，然后他妈冷的要死，然后我真的快崩溃，然后那次我真的很崩溃，然后洗完之后没多久他们就回来了，所以你才知道我那边耗多少时间？真的，因为他们已经可以逛很久了，然后。你喜欢他们才刚回来，代表说真的是热水很久一段时间都没有。对，然后后来我去冲绳那一次也是，不是我先洗澡吗？对，然后他就突然在那边叫说什么，怎么没热水？然后就人就跑出来。我突然就围了一个围巾，因为我一个包巾的围包巾是米卡莎，米卡莎，我一个围巾，没有，我就想要干，一定又是那个热水器，因为我想说。已经开了大概3分钟，还是没有热水，然后我就觉得说，就灵机一动想到那个大阪事件，然后我就赶快就披了一个包巾，我就出去，然后又在那个就是洗衣机那边就找到那个热水器，然后他们也都完全没有讲，就是 Airbnb 的那个房东什么的，网站都不会，对，完全都没有，所以大家去日本要注意 Airbnb 的那个热水器啦，吼。
可是我之前去住 Airbnb 好像没有遇到这个问题，还是像你一样，可能是别人遇到了，然后只是他没跟我们讲，然后他就自己先把那个打开了。有可能，有可能是一些比较智慧的人，或是有一些你说智慧的智慧巨人吗？智慧巨人，9大巨人，我从纯洁巨人变女巨人了，真的好落赛哦，很可怕啊。哦，没错，那记得 Airbnb 以外呢？不是 Airbnb， 除了洗热水以外，还有这个睡觉的部分，就对了。对，回到睡眠的部分。刚刚只是插播一下，对，是助眠。第一个就是我觉得最有效率的就是你戴耳塞。哦，现在是先讲助眠，然后才在分析大家的鼾声模式这样子。哦，鼾声模式哦。对啊，因为好，那我顺便分享有好几个类型的嘛，因为感觉你现在遇到的各种案例，然后都是不同的这个类型。对，像我去日本的时候，就跟我朋友一起，然后他们是一对夫妻。对。然后为了保护他们，我们就不说他们是谁了。然后因为他们就是我们就订4人房，然后他有一天好像前面有几天我们是睡那种类似通铺哦，其实每天都是睡通铺。你们每天都睡通铺哦？它就是中间是可以有那个拉门可以拉起来，但我们就也没有拉，就是放着这样。哦，对，了解。然后反正我就是他们就夫妻睡一边嘛，然后我跟香菇妹睡另外一边。对。然后我们就是那个日本都是那个榻榻米那种和室，然后反正我就睡。那因为我在日本就是会一直酗酒，所以我就是喝完之后我就赶快去睡觉，趁着那个酒意上头，我都赶快先睡。然后睡到一半，然后大概4、5点的时候，可能就会酒醒，就会醒来这样。哦。然后那时候还是爱困，然后我就醒来，就发现哇塞，整个玉龙到一个不行，就是还以为是公鸡吗？还是怎样？这个噪音是怎样？然后真的很好好奇哦，好想知道到底是怎样。然后我那个朋友，他的叫声跟我爸的叫声是鼾声吧，不是叫声跟我爸那个正值壮年的那个时候的鼾声是不相上下。对，因为我爸的鼾声也是非常非常厉害，以非常大声出名的。对，而且他是无差别的，他任何地方睡着都可以发出鼾声，很厉害。然后我朋友他就是这样。好熟悉哦。然后重点是他真的很严重，因为我朋友他真的过敏非常严重那种。哦。然后我那时候就已经大声到我已经愿意去观察这个，就已经先放弃睡觉，先认真听一下他们的鼾声这样。然后你说整个好奇心起来，求知欲上来了，就是惊讶说怎么这么大声，然后我就发现我朋友他真的太严重，因为他就是快断气了，你知道吗？因为他真的假的？你就发现他好像是因为鼻塞太严重，所以他想要一直呼吸大量的空气，然后他还会这样，就是我想说，他会混一些求救声，你知道吗？就是那种一点点吸气声。他需要帮忙。对，是他需要帮忙。真的，他有那个声音就是我想说，天哪，我要起来看他吗？可是因为中间还隔了她老公，然后我就觉得天哪，这太严重了。然后重点是我朋友在那边，然后她老公的打呼声这样。然后他们是交叉的哦，所以他们是完全不间断，没有一丝喘息空间。然后就真的很，那你不能先调整一下吗？先把一个捏起来，然后等到他要出来的时候，然后再一起放掉，他们就会在同时间打呼。因为她老公我是不太敢捏啊，那因为离我比较近的是她老公，所以我是当下很想把他叫起来说你老婆会不会死掉，因为我在听到那个求救声，就是说睡到这样子真的没事吗？然后我隔天起来，我就跟他们两个说，我就跟他们说这种状况，对，然后她老公就是很细微，他说哦每天都是这样子啊，我想说不可能每天都这样。可是你爸这也是每天都这样。可是我觉得几十年也没出事啊。爸好像不会求救，可是爸会被自己吓醒。他会这样，看你要学像中风，就他会被自己吓醒。他会有一个奇怪的那个，然后就自己会起来之后，然后因为我觉得他没醒他就是没醒吗？他就是他会中间会停一下，然后中那段时间就是变奏，就是他那段时间会异常的安静，大概就是几十秒，然后又会再继续进入他的那个模式。大概是这样。好惊人！反正我那个朋友就是我近期听到
算是蛮惊人的一个鼾声啦，最接近父亲的这个地方。对，然后你姐也偶尔也会，但她就是比较小儿科一点。哦，她是小儿科的。对，而且她比较 size 也比较小，因为她比较好治啊，因为她就可以打她，或是把她转一转。转一转，捏她鼻，把她转过，推她，然后把她捏她鼻子之类的。所以转她身体，她也不会起来。她有时候会起来，然后会生气，然后但又马上睡着的。就是你打她那种，你跟她说，你可以问她说：“我昨天打你，你知道吗？”她说：“没有啊，完全不知道。”可是如果今天你打一个，然后就他刚好你没有遇到说你真的打一个，然后他刚好真的生气的话，那这样怎么办？通常这种睡觉打，他们好像隔天都不会那个。以你长期的观察，对，因为打过不少。生气，你说当下生气吗？对啊，就当他都不睡了，然后生气哦。对啊，没有遇过。我跟你讲，通常像你姐有时候她会生气。对。我跟你说，你就打完他马上装睡，让他找不到人可以生气，他就以为都是发生什么事，就是你说他就是一个单纯惊醒一样，然后找不到人算账，然后好像因为你好像也睡着了，对，我都会这样，我就会打他，然后他好像在躁动，就赶快这样，赶快装没我的事，赶快睡，假装自己在睡觉这样，好悲哦，那种很平稳的呼吸声这样的，对，他们打他力道大概是多大？你可以打我。试试看吗？我通常不会用手打，会用可能用道具是不是？对，用玩具，但不会很大力，就是带这样。其实蛮大力的，就是，但不是那种真的想杀人的那种打，就是废话不行吧？就是轻拍啊，这样轻拍，懂，可以把它拍醒。而且你要用玩具通常是蛮软的，就比较更没有感觉这样。但有时候打他头，对，不一定就是用玩具打他的头的。打头这样是因为打身体没有反应，所以才没有效果，然后才打头。对，第一个是打身体，可能他没有什么感觉；第二个是因为噪音的来源是头，所以就是直接打头会比较快一点，直接攻击那个声源的部分。要治本就对了。对，或是有时候会那个拿东西蒙住他的鼻子，然后他有时候就会被吓醒。拿东西蒙住鼻子？对啊。像什么？被子啊。你的耳塞吗？然后直接塞住他鼻孔？没有，就把被子把它整个盖起来。哦，真的假的？这样会有用哦？有时候没有用，但有时候就是会有用。不然就先试嘛，没有用再用别的啊。有时候我也是循序渐进，有点像科学家的感觉。不是，我也不想一直打他，就是我怕有一天他会发现，所以我就想要那能不打我们就先不要打。他现在听到这集不就发现？他应该一直都知道，因为我隔天通常都会跟他确认说，确认他的精神状态对有没有问题这样。像丑宝也是啊，丑宝有时候很累的时候也会打呼，然后也是不小声哦，可是你一直打他或是蹂躏他都不会怎样哦，所以他们算是同一派的，因为他们几乎一模一样，各方面来说。你说声音啊，然后症状啊，然后反应啊，对，因为他们都是睡得很死的那种，然后都是躺在床上就睡着了，然后很累的时候才会打呼，他们马上就可以睡着，然后马上就会打呼，不一定。没有丑宝不太会打呼，丑宝是真的很累才会打呼。哦，然后你姐打呼的频率比较高。哦，了解，是。那我打呼呢？那天出游不是也看到我对，因为那天去冲绳，然后最后一天我们就是因为只有3个人，因为蚊子就先回去了，没错。然后所以我们就节俭了，我们是客家一哥跟客家一姐。因为我们当初就想说这一趟就是要穷游啦，没错，就是压多低就压多低这样。然后我们就住了一个3人房，然后那时候 check in 的时候，然后阿土跟抽宝还问我说：“这饭店是怎样？”然后我说：“哦，今天比较贵然后他们说：“今天多少钱啊？”我说：“2000左右吧，是不是有点贵啊？”他们说：“超爆便宜好吗？”有什么毛病啊？2000又很贵，而且我们是3个人分的。我那时候在想，我觉得他们都问我的点是什么？他们都问我价钱，我就很紧张。我说：“是不是有点贵啊？”然后说太贵了，然后被大家发现说：“他妈这么贵干嘛？”然后我就很心虚，我说：“好像没有很便宜，好像2000左右。”不是因为那一间的空间比较小，所以我想要问一下。然后原本想说，这3房空间如此之小，大概多少钱？然后一听到2000，就觉得那合理，因为一个人也才个700块左右而已。对，因为他们就没有什么无所求，因为他们就是很奇怪，明明行前就跟大家说最后一天是睡3人房，然后到那一天入住，他们那天惊讶说：“哈，我们3个睡一间哦。”然后是很烦，然后搞得我很焦虑的。以为
可是我们其实隐约有知道这件事情，因为不愿面对，然后继续反正一直说嘛，还是第一间那个比较好，然后2个人一直讨论说，不是第一间那个比较好嘛？我觉得这东西就这样，由奢入俭难，因为你前面就住比较好的时候，你就会想象说，那大概就是那个样子。还有就觉得压力很大，你知道吗？然后我想说，干一个人600多块，不要再一个700块，700块，还没说还没有付早餐那种。阿土还没烦我说，哈，怎么没有付早餐？然后我想说，拜托我行前都跟他讨论过，说我们根本吃不到早餐，不要走了。然后我还跟他说，我们是不用早餐。他说，好像吃不到，那不要早餐好了。不是他，你一讲我就想到这件事情，只是当下的时候是失忆的。我想说，看我很平稳，就当初我们就讲好不吃早餐。哎呦，想起来，我那个时候真的有想起来啦。对，反正那天我们3个人就是挤一间这样子，因为我们隔天好像5、6点就要起来，6点多起来，然后7点要出门。对，然后结果我5点多应该是酒醒，没错，9醒应该是吧。我中间有一度先起来上厕所，然后那时候已经被吓到一次，因为那时候丑宝也在打呼，然后你也在打呼，就是大家都在打呼。对，然后但那时候你也跟着打呼不就好了？我搞不好也有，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啊，但我还是会被人干扰啊。是。对，但我觉得应该没有，因为我如果睡到打呼的时候，好像通常就会一觉到天亮。就是代表我睡得很好。了解。然后反正我后来就回去睡，然后我大概5点多我又被吵醒，我中间一直被吵醒，然后到5点多就真的是吵到我已经睡不回去了。然后因为阿土真的太吵了。就是有2个打呼声，跟你明显对比出一个大声，一个比较小声。然后阿土真的是也是堪比那个我朋友跟我爸那等级。然后阿土很怪，他会变奏。会变奏是怎样？他有这么狂暴吗？类似他会这么狂暴，可能没有那么大声，但他就是会有一个变奏，然后就是很不规则，然后一下是正常的打呼，一下会变奏，就他可能换个姿势，然后有时候会安静，那有时候会变奏。然后有时候看有没有换对姿势就对，他的姿势就是会一直有不同的打呼形式出现，我就觉得哇，好新潮的一个人。你是在那边观察多久？为什么可以一直？我就睡不着啊，那边听啊，然后丑宝在那边享受他圣光。然后我就突然想，真的是太吵，真是睡不回去，我就起来这样。我就被吵醒。可以不是有打我吗？我没有打你你不是有推我还是什么的？我没有推你吧，我没有啦。我怎么记得我半夜起来的时候你在旁边？那时候我在旁边，然后想要把你吵醒。然后殊不知我就直接醒来。对，因为我就半夜起来上厕所，后我就一度想说，我不要拿我的金猪开始狂叫，然后把他们先弄醒一下。然后因为我离那个我的位置太远，我没办法假装是就是没事这样。然后我又不太清楚说，因为像我就很清楚，丑宝跟我姐被吵醒是不会怎样，但我不太清楚就是阿土被吵醒会不会打一拳之类的，所以我也不是很敢突然的冒进这样。对，因为如果我被吵醒，我可能真的会不爽。但我就想阿土到底会不会不爽？我想你说以我们克隆体的这个身份来猜测，没有对啊，我没有在你睡觉的时候把你吵醒过，所以我就想说，我先不要这样好了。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自然一点好了。因为我就半夜醒来就口很渴，我就开始喝水，然后开始摔冰箱，然后开始就在我附近，因为那些东西都我床铺旁边。对，然后擤鼻涕，然后丢垃圾，然后一直停响，然后他就好像就被吵醒，然后他也不发一语就去厕所，我就想。看起来没有很欢乐，还有刚刚没吵他。就是说醒来，然后想说，好像就是起来要上个厕所这样。然后说，为什么你在旁边？我说，对，你也没有任何惊吓，就因为我们直接坐的正对他。对，我那时候起来之后想，因为我床铺，因为那天的配置是这样，它其实是一个双人床，然后再加上一个靠在窗边的这个那个类似沙发床嘛，还是一个单人床？它是2个单人床，再加一个。沙发床，2个并在一起的单人床跟一个沙发床，然后那中间有个走道，对，就沙发床跟那2张床中间是有一点点的走廊。对，然后睡的顺序分别是68、丑宝跟我，所以丑宝在中间，然后我在最外面睡那个沙发床这样。然后我起来之后发现，怎么这个人刚好就在我位置旁边？因为冰箱跟桌子在他们俩中间。没有，冰箱跟桌子在我的脚的那个地方啦，也不是就走廊，就那2个走道中间有一个桌子。对，那有个桌子。对，然后因为我就不知道什么东西可能放在桌上还是什么水，行李箱开那边。对，还是我水就放在那桌上，所以我就在那边喝水，然后跟擤鼻涕，然后他一起来的时候，其实是直接会看到我坐在那边。正常应该会睡吓尿之类，但他整个很淡定的就离开现场。我就觉得，这个人
为什么在这里？然后我想啊，那要上厕所就上厕所，然后就去上厕所，上完回来之后就继续躺着开始睡觉。对，我好像就赶快趁你们，你就可能刚睡着，不用就比较安静的时候，我赶快再回去睡觉。我想还没有来得及反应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想要先把要做的事情做完，然后就去睡觉，大概是这样。对，哦。但我就从多年的被打扰的经历统整出一些助眠法则。对，像是第一个就是刚刚讲过戴耳塞。戴耳塞。对，但我其实不太会戴耳塞，因为我觉得会不舒服吗？不是，因为太安静了，我会听不到我的闹钟。会到这个程度哦，戴耳塞。我会耶，会这么厉害？但香菇妹她因为她男朋友也是打呼很严重那一种，对，她好像就会戴那种超屌耳塞，那种游泳的那一种，就是有到这个程度，你说几乎是东西完全进不去这样。对，然后那时候我们就一起在大阪的时候，他整个是睡得非常安详，因为他完全没有受噪音的那个。然后我还问他说：“就像睡在羊水里面一样，完全的一个对，像婴儿一样，他每天都最晚起来，然后一点都叫不起来，我就叫他起来，然后他们就赖床。那你要把他耳塞戳掉，他也听得到声音这样。应该是。那我就有问他说：“你这样不会听不到你的闹钟吗？”他说：“不会。”但因为我可能戴了之后，我就会睡得太沉。然后我就真的有好几次是没有听到闹钟，或者闹钟会变得很小声。那你假日的时候可以戴耳塞啊，就可以睡到爽。可是假日你姐就不在啦，噪音就不在了。了解，是。对，所以我平日需要戴耳塞的时候，就也不太能戴，不然我可能会根本就起不来，错过一些工作。对啊，因为你还是要去开庭什么的。对，那这是一个小方法。是。第二个方法呢，就是喝酒。喝到很想睡觉就可以了。对，然后它有个副作用，就是你可能会打呼，所以你还可以反制他们。就是打呼来治打呼。对，就你可以秒睡，然后又打呼。好像是我也是喝酒会比较想睡觉的那种人，就会睡得比较好，而且会很快入眠。对，大概是这样。所以就导致我长期酗酒啦，就是这样子。可是这个有那个这两个招你都用了，就还睡不着的情况吗？目前是没有。其实不太会，只是会说像我去日本的时候就这样，我就是每天，我后来就发现那个有怪兽之后，然后赶快酗酒。对，我到后面那几天，我都是大概12点多，赶快一次下掉全部的酒，然后赶快睡觉。你说赶快一次下喝快一点，然后那个上头的时候赶快去睡觉。醉的时候赶快去睡觉，然后就是第一个睡，然后就睡，然后大概5点左右就会醒酒。但至少你有这个5到6小时的这个对很完整的睡眠。然后5点那一次，就是因为是第一次醒来，其实你还是可以睡得回去。戴个耳塞什么的，还是甚至不用戴耳塞，就是你再稍微沉淀一下，然后数个羊，就可能还是睡得回去。所以沉淀的这个难度是看你起来几次，你起来越多次，你就越难睡回去。第二次可能就睡不太回去，就像我在冲绳一样。抱歉。对，第一次起来都也是懵懵懂懂，然后就想又听到了，然后就。你是有那么浅眠的人难怪你要一直睡觉。我很浅眠所以你才会一直睡觉，因为他那天就一直，因为他平常没事，就是说我要去睡觉，不然就是起来，然后我可能在1楼，然后因为我们家1楼有个和室，就是在那边大家要在那边睡午觉，就在那边睡这样子，他就会很常躺在里面这样。我说怎么人不见在睡午觉这样子，或者晚上吃饱饭也去躺一下这样。我想这个怎么那么常在睡觉这样？那我那天就跟他说，我觉得你其实没有睡好，然后他就说他说蓝光，对我因为他就说什么，他早上起来然后就一直滑废片，然后滑了4个多小时，对，然后我就说你就是这样，所以才会一直想睡觉。他就被震慑住，他说什么？我说你就是因为接受过多的蓝光，所以你一直进入这个浅层睡眠，你没有进入深层睡眠，所以你才会一直睡，然后你越睡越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充足的休息，然后你就一直想睡，然后一直睡，然后反而更没有睡饱。然后他就说。真的是这样吗？因为我越讲越觉得好像真的是这样，我觉得越来越心慌。对，然后我现在，你知道他一天吃超多东西了吗？我现在就是去日本，然后我就买很多买很多身体健康的那些东西，然后保健食品。对，然后因为我去日本就晒黑嘛，所以我现在每天就会吃维他命 C。维他命 C 可以干嘛？美白美白，然后我还有吃眼睛抗疲劳的叶黄素。好像不是叶黄素，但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反正它就是类似吃了比较不会疲劳。然后还有吃一些纤维素，就是类似增加代谢的。了解。跟消化，一天到晚吃益生菌，就吃超多的。我就为了身体健康嘛，突然有这个身体的
在乎身体健康的这些概念出现吗？没有，是因为那个东西去日本买很便宜。但是是因为这样吗 ？DHC 跟前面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没有去日本之后就不用吃。所以就是固定一个时间就差不多要去日本一下。对 ，OK， 就是最近觉得要好好照顾身体。我以为是都有体悟啦，都有体悟，是非常的 OK 啦。我觉得这个年纪好像真的会是这样子。对啊，跟大家分享睡眠的故事。没有问题啦。大概是这样。睡眠这件事真的是很影响。其实我觉得这还蛮影响那个感情的吗？因为就有时候就会吵架啊。会因为这个吵架你们会啊，因为你就是觉得很不爽，隔天就很不爽，觉得说，干我就是都没睡好，然后上班几乎都没办法，就是你就会很不影响到上班，好像真的会不开心因为会。对啊，你如果长期没睡好，真的是，这真的是会蛮困扰的。还好我那个，还好我睡很死，不知道该说什么。没有，而且没有。因为像之前我有一阵子住在台北的时候，然后那时候我女友也是在机场工作。你的猫也睡很死。对，她也睡很死。然后反正不重要，就是之前就是我还住台北的时候，然后我的女友就也在机场工作嘛，她那时候就在机场工作。然后他们地勤，其实他们有些班要很早，可能5点多6点就要上班了。可是我那时候是就一般的上班族啊，就我可能8、9点才要到公司。因为他5点多起来，你其实照理来讲，因为我们是那时候住套房，所以你可能他起来的时候，我就会被吵醒嘛。会你会被吵醒？完全不会，超级屌的，超级夸张的。就因为正常来讲，根本不可能不被吵醒，因为他起来的时候，因为他们都还要化妆，然后他那个时候留长头发，他还要弄绑头发，因为他们公司有规定，对，弄包头什么的。然后起来，他就是因为你就是套房嘛，你也没有别的房间啊，他就是也是要开灯。然后弄那个化妆什么的，然后我的猫又很靠北，就是它只要有人起来之后，它就会跟着起来。它就会叫吗？它就会叫，然后它就开灯，然后化妆，然后猫也在叫，然后它出门什么的，我完全不知道我有时候起来的时候是因为我通常大部分是它可能要出门前一刻，我才会突然就听到那个门好像有被打开，我就起来跟它说声再见这样之类的。我可能我有时候是完全没有起来，感觉跟抽宝很像对，我就是起来的时候突然就要上班了怎么旁边人都不见了猫也不见了吗？对，没有，猫还在。然后我可能就还会紧张到问我女友说：“你去哪里？”对你有去上班，你是去上班还是怎样吗？他说：“对啊。”他说：“你很夸张猫在一直狂叫，你都没有起来。”因为猫的叫声器人还蛮尖锐的。它在叫什么？你说猫吗？就是要你陪啊。它其实早上会这样，你知道吗？就是它发现你起来之后，它就会跑到你旁边，然后叫你要处理它的一些需求。发现你在滑手机之类的。对，像我之前在新竹上班的时候也是，就是可能你6点起来的时候上个厕所，就他就会发现你起来，他就会一直到你旁边，然后要你要拍他，或者要摸他之类的。要把他推他床来生气吗？不会，真的不会。他会再爬上来。会，他会再爬上来，然后就是可能再踩你一下，然后你如果真的坚决不理他，他就认了，大概是这样。对，他也算蛮这个，听起来好可怜，逆来顺受的。对，像有点像一个深宫怨妇啊，大概是这样。你好，你也睡得好沉哦。对啊，还蛮严重的。不过我女友好像也睡蛮沉的，所以我们倒是好像没有因为这件事情吵架。还是她今天听了这集之后，可能就是就这样开吵架。没有，我看她也睡蛮沉的啊，所以就是还好啊。所以我觉得前面的你真的不能跟一些有噪音的人。可是你这个交友条件要讲什么？我很浅眠。不是要说你会不会打呼？可是你也难保，因为像我以前也是不会打呼的。像我以前还住台北，还没有那么胖的时候，大概我体重还是80到85的时候，我几乎是不会有鼾声。可你等于说你再减个5公斤，你就不会有鼾声嘞。但我可能体质改变了，我可能在你的声道已经改变了，我可能已经变胖之后，我的息肉变多，所以导致我鼾声。但我变瘦之后，我息肉没有变少。你的息肉是不规则的，导致你的那个鼾声也是变奏版。对啊，有可能啊，会不会这样子？因为因为有些人不是也是说，他可能大学以前都不会打呼，然后或者他结婚以前不会打呼，就结婚之后反而就会打呼。只有这种人？很多吧？没有吗？真的哦。而且你变胖就很容易打呼啊。这到底是为什么啊？我不知道，这可能有没有专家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因为真的是这样，因为我变胖之后是一些东西会变比较狭窄嘛，还是什么的？有可能，然后导致你可能越呼吸不到空气，然后打呼越来越大声。因为像我女友，也就是说我打呼是越来越大声，就是到变胖之后会越来越大声这样。可是我现在变瘦，我不知道最近有没有比较小声一点，就可能要询问他一下。我觉得是没有。没有吗？因为我上周在冲绳观察，那会不会真的就是那样？就是变胖之后，这个一去不复返吗？对啊，这个感觉是不可逆的。我觉得应该是可逆的啦。
你说要清楚我息肉吗？你说我那个减脂的时候，没有，我觉得你如果变得很瘦很瘦，应该可有些像50公斤，可是这也有点奇怪，因为像你女友她是瘦的，她却会打呼。对啊，可是她打呼当然也没那，可是她打呼也没那么大声啊。所以这跟身材没有绝对关系，因为我前男友也是瘦的啊。谁？我前男友也是瘦的，他也打呼很严重。哦，他是很大声是不是？就是对。哦，那好像真的跟体重，可我觉得体重有一定的关系啦，但可能瘦的人不是绝对关系。对，可能不是绝对关系这样子。所以可能减肥还是会有一定的帮助，我猜啊。所以丑宝，我现在突然想到他一个优点，就是他不会打呼，或是他要真的很累，这样你们就是天作之合啊。他就是一个安静的宠物天使，安静的微笑天使。对，虽然说他睡着的面相是有点，他那天在冲绳的时候，他很莫名其妙，因为他明明就是一个富有洁癖的人。对。然后你这么一讲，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你知道他超怪，而且他偏没水准，就是他出去外面，他出外面住那个毛巾他都乱丢，因为他都不会用，他会拿去当脚踏垫，然后完全不会用饭店的毛巾，然后他就说什么这个很脏，你怎么敢用？然后我说就是因为有你这种人，你把它拿去当脚踏垫，所以他才越来越脏。然后对，然后人家你就会觉得他很脏，可是那是因为你们这些人。如果我们每个人都把它当毛巾使用，对，它就不会像你想的那样。对啊。然后你想这样，然后你又这样做，你不是就我觉得他就很烂。然后真的。对，他就超级没水准，然后会不会被他那个？然后或者有些爆喷他一波。不是，我是觉得真的很没水准啊！现在偷讲还好，他那天也很没水准，你知道吗？那天我们在那个 Big Camera， 然后就卖电器。你说他要买那个充电器那一天对，然后因为丑宝就是他就是出去比较多，他一定要带笔电，不然他有时候要加班，工作焦虑。对，然后反正他就第一天晚上求婚完之后，就发现笔电的充电线断，就是他那个电线已经外露，所以他就已经接触不良，他也充不到电。对，然后我们就隔天就跟阿图讲说，我们一定要买充电线，不然有人就会起俩拱这样。然后对，然后就去 Big Camera， 然后就问那个店员说有没有 Acer 的充电线，图片都找好了。对，然后那个店员就真的去找，然后找很久，找可能10分钟嘛就消失，然后真假10分钟10分钟会有点好奇说他到底是不是还会回来。对，然后反正丑宝就是在那边碎念说什么，他根本就没有找什么之类，他不知道去哪里，赶快再问下一个。然后我说人家去找了，你等他回来好不好？然后因为那个日本都长差不多，就是我有那就我可能也没有很清楚记得那个人是谁，就是后来但他们穿制服啊。对，所以我有点疑惑说那个人是去哪，还是会不会这个就是刚刚那个人？然后但后来那个人真的有回来，然后跟我说他们没有卖 Acer 的那个充电器。对，然后那后来是怎么解决的？我就崩溃，然后后来。我就说那这样怎么办？不要找，就是可能日本哪里有 Acer， 然后他也不相信哦，他还说他根本没去找，他就一排排电脑找，然后一排那个笔电那边找，然后就发现他们真的没有卖 Acer 的笔电。懂。然后我就想要干嘛质疑人家真的去找，他就觉得说那人可能是只是跑去别的地方再回来而已。然后我就觉得他就是很没水准。然后后来解决是因为他断的那个线是他要插座的那一边，然后因为我们那个变压器是2个。组在一起的对，就前端是 Acer 的规格，后面其实都通用。然后就对，那就问他说有没有后面的，然后后面那一段是有卖。那真的好险欸。对啊，不然就GG啊。然后我觉得太好，然后我后来买到之后说，你看你刚还在那边质疑人家，我就觉得他很糟糕。因为后面还是那个店员帮忙。后面那一段我就问他说，那有没有卖这个？他就是马上去帮我们找出来。代表说他前面也是很认真在找。对啊，真的找不到。我觉得他真的态度真的很差好，没有，然后就是要讲那个，他就你看他就超怪，他明明就是平常住饭店，他就是不用那些备品。你怎么还拉得回来？我都忘记有没有到这一趴。有啦，然后我就超惊讶，因为那天我们最后一天住那个饭店，他有附睡衣。对，然后就是那东西绝对他不可能去碰的。关键他连那个饭店的那种纸拖鞋他也不穿。对，他会带自己的拖鞋。他说我们那个都穿过，像纸拖鞋不可能穿过吧？拖鞋不是穿过丢掉了吗？穿过怎样？我都他妈穿那一下也就不会死。他就很疯，然后结果那天晚上睡觉，我就想他穿那件到底是什么？后来发现我跟他说你穿的什么？他说饭店的浴袍的睡袍，我就想不通，然后你怎么会？他穿全身的，他那个好像是上下半身。对啊，我想你怎么这时候就愿意穿？我就吓一跳，然后那时候没有特别想到这件事情，但现在一讲，
的确是觉得蛮奇怪的。然后因为那个睡袍都是全白的，然后它的材质是有点像华服格那样，一个一个有一个小格子这样，然后立体的格子，然后是 V 领的，然后那时候他就睡在中间嘛，然后因为后来我就好像先睡，然后他们你要先睡，你是后来去洗澡出来，我们都睡着了。哦，对我超扯，我都去洗完澡出来，然后我头发都还没吹，我一出来，然后就听到2个打呼声嘞，我吓烂，然后我说干太扯了吧，然后我就已经进入梦乡，我就赶快随便头发吹，然后酒喝一喝，赶快睡觉这样，然后因为也来不及，你先喝酒之后你先睡，完全来不及，我们直接突袭一个猝不及防就2个人开始睡觉这样，然后因为那个灯的开关在他们俩中间，所以我也不想去弄，然后我就直接睡。那时候就原来是因为这样才没关灯的。而且我那个位置其实没什么灯，我那个位置是没有，我的位置比较角落，所以就我跟你的位置都还好，所以我就想他们都睡着，应该也我只要我能睡就好了。是，反正我就会睡觉，对，然后结果早上起来我就想要不要滚去跟丑宝一起睡，我就滚过去，发现干他妈头上一顶灯啊，光明灯直接照他头上，他一个 spotlight 直接打他脸上，他脸整个大反光，你知道吗？我吓烂，我以为他在做什么日光浴还是什么的，然后我就滚过去，发现他妈真的太亮，我就受不了，再赶快滚回去我的位置。他那个是他也穿着那个白色的衣服，然后正躺着，然后手放在那个身上这样。对，然后他睡着的时候他也没什么表情。然后看起来就是一脸就是有点严肃的样子。对，然后我就拍他照片，然后传给我姐说丑宝在睡觉，然后我姐就回说好像穿寿衣哦。对，因为这是纯白的，真的很像，然后还打一个灯在头上，好像过世。然后他的睡姿就是很，他脸就长就是那样，所以就是真的很像一些人。就他睡一些人，好吧，就不说是什么人了。对啊，没有，就是吓一跳啊！不懂为什么他那天突然开始穿饭店提供的衣服，这是一个不解之谜对啊，我觉得他好双标哦。因为他连拖鞋可能他还问你说要不要带你的。我跟你说，他自己不穿就算了，我穿他也会骂我。为什么？他就觉得那个很脏啊。那你可以用饭店的毛巾吗？他应该。可能只能拿来擦头发吧，不然我怕被发现他要 judge 我。他会带你的毛巾哦？我要自己带啊。他会叫你自己带毛巾哦？我还有帮他带我怕他到时候没有还要叽歪，所以我就准备。你那个毛巾，你如果隔天没干，你让闷在一起，不是更脏吗？所以我们通常都会住同一间饭店。要确保那个毛巾是一直对，这样就很烦，因为像这样住不同间，我中间我就有多带一条。外面有鬼，好可怕哦！要干嘛？丑宝丑宝出现了！猫，你干嘛来？你真的是欠揍不是叫你不要来。哇！突然出现一个大反转，我们这集接下来出现特别来宾，我们欢迎丑宝。嗨，大家好，我是来跟86不是8668，搞错了，下跪求原谅的。我们刚才在讲你坏话吓一跳。每一集都在讲我坏话。哪有？我知道你们每一集都在讲我坏话，并没有好吗？我来送一个求和的啤酒。在此国家多事之秋，我觉得我们不要为了儿女私情而伤了和气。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在这个立法院横生争议的此刻，我们应该要关心家国大事。你怎么没去？不要再纠结于儿女事情。那你怎么没去？我没去是因为我已经35岁跑不动了，但是我的心还是在那边。是因为你没办法有前科，是不是？不是前科啦，不是我前科的问题啦。你这样讲了，观众会误会我有前科，我没有前科。对，我说你说要守护你自己的那个良民证啊。我有良民证啊，我不是因为有前科的问题，是因为我现在已经老了，真的跑不动了。那个要陈抗不是老马仕途吗？是老马仕途没有错啦。立法院周遭我们当时确实也是很熟，可是现在要我再翻一次围墙，真的已经力有未逮。膝盖不好。可是你很高感觉随时翻得过去啊。其实没有，爬巨马是真的要技巧，要有协调性。爬巨马是有巨马的爬巨马是会痛。巨马跟铁丝网那个会痛吧？那个是靠技巧协调性，不是跟身高毫无关系，它是一个协调性。好屌。对，就是军中有翻那个翻围墙的500障碍就是意思是一样。只要训练就对了。对，那其实是一个需要一个技巧的。对，我现在真的已经太臃肿了，已经不太可能再做这种事了。
好了，我们偏题了，我们这一集先把它收尾好了。你们继续啦，我是来我们要结束了啦，征求68原谅他，应该是会原谅我吧？没有，我要结束，然后去骂他。没有，我们最后有一个推荐环节，那我们来问一下丑宝有没有什么想推荐的东西呢？有点太突然，我要想一下。同样，他这个人就是他这个很没才华，他没办法像我们这样随机应变的啦。你刚好没事抨击人家。好了，这集大概就到这边啦，时间好像也差不多了。没错。哦，那我们等一下就马上留时间给68去教训一下丑宝。结果我们也没有推荐东西，他骂别人也没有。骂完之后也没有推荐。我可以推荐，我现在想到，我可以推荐琉球吗？琉球，我们已经推荐过了的一个纪念品。是什么猪猪吗？金猪猪吗？不是，那是金猪猪，那是会让你被排挤的金猪猪。我想推荐的一个，对不起，我自己拿好了，你手太酸。我想推荐琉球的纪念品，是我们在圣莲城。圣莲城，你有买东西哦？的那边不是有一个贩卖部吗？对啊，然后还有卖那个扑克牌。哦，看到后来有买吗？有，我后来有买是不是？我买了送一些客户啊，真假的？它大概是有点贵，它折算下来台币400-500块，不便宜，不便宜哦。以扑克牌来讲不便宜，可是它的那个 JQK 就会是他们琉球的历代国王，好像是跟皇后，然后那个画风都蛮有质感的，然后它上面还会有介绍说这些国王他们大概的事迹是怎么样。哦，他有写介绍事迹哦，有，他的 Joker 也是另外2个国王这样子。哦，对，如果是大家是有像我一样历史控历史爱好者的话，我会推荐大家可以买回来，然后一边玩扑克牌，然后一边学习琉球王国的历史。你跟他说他琉球在干嘛？在裸体，然后做伏地挺身。不是这样吗？丑宝在冲绳超会给过来，给我拿一本书，叫朱熹的历史世界，好像有然后一直要跟我们3个聊什么历史之类的，然后我们就完全不想理他，我们就顾左耳言他。没有，我一开始看到那本书的时候，我还想说，那是书吗？然后他就说对。我说那要干嘛？然后他说我在看书，然后旁边68就一直在那边说，给鬼给拐了，不要理他。真的，他通勤，然后那个搭什么电车拿出来看，然后已经大包小包都不行，还要再给搞拿一个书。他那本书很厚对啊，很厚的书，那个是300-400页这样。这个上下它是有分上下2册啦。加起来应该1000多页。那你那天是上册还是下册？那是下册啊，因为我去美国的时候已经看完上册了。因为那种书太硬了，那本书叫朱熹的历史世界啦，是余英时老师写的，它是蛮硬的一本书啊。我平常那个皮是那种厚皮，不是我说内容很硬。你说汪小菲拿来打大 S 的那种。精装哈利波特，对精装版的那种，是内容很硬啊！平常没有什么脑力去看，然后想说放假的时候比较有时间可以去看。那你刚刚怎么不推荐这个内容很硬的书？我想说这个比较没有老少咸宜吧。扑克牌对啊，扑克牌老少咸宜，而且用来送纪念品，大家觉得别出心裁。真的，听你这样一讲，会想买。对啊，就别出心裁。那如果你有一天收到伴手礼是朱熹的历史世界，你会作何感想？那应该就是下次就那个来我家的时候，就看到我拿一本厚的东西在垫我的电脑或什么之类的，泡面什么，就是用那本书这样。好，大概是这样子。好，我们谢谢丑宝的推荐，谢谢。好，那大家再见，拜拜。